打卡东京米其林日系法料 Narizawa。Narizawa 是日本米其林重镇了，在上一个十年和龙吟一起是日本最受追捧的餐厅，曾连续五年是亚洲 Best 50的第一名，连续13年进入世界餐厅 Best 前25，在日本也仅此一家。去年世界和亚洲榜单都在15至20之间。主厨程泽早年在法国巴黎和意大利修习法国料理并工作多年，回来日本后开设了以自己名字命名的这间餐厅，把法料与日本山野食材相结合，创造了和魂洋风的料理形态，表达了人与大自然融为一体、和谐共生的创意主题。这款名为森之面包与苔藓，应该是我吃过最好吃的现烤面包了。使用从白神山地采集的天然酵母，最后在客人面前现场制作，和前面的餐前酒、鱼子酱煎鱼、炸川鱼一起都很惊艳。现烤面包与旁边宛如苔藓的芝士，能感受出主厨强调的礼山文化。这个面包真是太好吃了。这个是顶级食材的赤目鱼，也是无添加的制作。这个金鲷鱼和广岛纯菜的西物，口感很清爽。这是山口干鲷与福冈海胆用法料技法的奶汁干酪。各种山野菜下面是伊势龙虾，也是突出食材的原味。肉料理是3-4分熟的神户牛排肉，配合岛根县的花山椒汁。之后就是3款甜品，这是熊本牛奶制作的冰淇淋，再用京都焙茶制作的茶汁中和去掉奶甜。这是石原岛菠萝与岩美大岛芒果的组合。最后是八丈茶制作的果冻甜品。以口味口感来说，中规中矩，米其林2星的基本水准。但如果了解了食材搭配以及承泽主厨礼山文化的食材和技法创新，也能感受到常年霸屏世界前20餐厅也是有原因的。一半吃的是口味，一半吃的是文化，可能说的就是这个。最后是人均消费，晚餐 course 人均43000日元，酒水另算，午餐应该是25000日元左右。服务生都很帅很美，虽然价格略贵，但体验世界顶级大厨和魂法风的礼山料理文化还是值得的。